小心，超级卡车！冲呀，超级卡车！卡车坐得好。坐得好，宝宝们。嗯哼嗯哼。那是什么？那是警车吗？
他走了，太奇怪了。啊，不，宝宝们在哭。违规停车的罚单？别担心，宝宝们，这些不是真正的罚单，有些可疑的事情正在发生。他拿走了停车锥，快做点什么，超级卡车。他自以为这样很酷，其实不然。追上他，超级卡车。好主意，一辆超级警车。叫马蒂尔达过来支援。超级警车需要你的帮助来抓坏人，马蒂尔达。小心，他在放炸弹。小心，他很滑，而且很难看到。是时候用 ST 三千了。成功了，气泡都被吹走了。他去哪儿了？那纸箱怎么样？好呀好呀好呀，看看这是谁。祝你在警局过得愉快，鳄鱼卡车。多亏了超级卡车，街上少了一个坏人。现在我们来看看你们今天学到了什么。太棒了，你们都通过了驾驶课。你们还学到了一课，遵守规则，否则你们就会像鳄鱼卡车一样陷入麻烦。大家做得好。